还好吗？我我送你去医院吧。 开车，会不会开车？不会开车你就别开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刚才正好在视野盲区没注意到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就完事儿了。我赔你辆新车吧，多少钱啊？啥意思啊？有钱了不起啊？不是所有事情都能用钱解决的。 看你这不是也没什么事吗？那那你想要什么？哎，你这什么态度啊你？是你自己开车没长眼睛。你有没有社会安全意识？有没有公德心啊？交规学过没？驾照怎么考你？啊？哎、啊、你！找交警解决吧，我没工夫跟你吵。下来。你给我下来！ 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下来，你给我下来！江湖，你你干什么？你下来！这荷尔蒙跟武力值能不能像个女人？那你的所作所为得先像个男人。你到底想怎样？说吧。 什么叫我想怎样？是你想怎样？我是招你惹你，还是上辈子挖你家祖坟了？你挡我的路，撞我的人，抢我的地，现在还要逼我办厂子。这个厂房原本就是属于我爸爸的。先喝口水吧，消消气。 像这样吗？歇、嗯、斯底里，像个疯子一样，让 <laughs> 你看笑话了。 去了，冷静了。我劝你，好好考虑一下我上次给你的建议：把工人全部开了，找代加工厂，在那块地皮上继续耗下去，真的，没有任何意义。喂，小沈。哎，你赶紧回家一趟啊！怎么了？你妈病倒了。 怎么回事啊？什么怎么回事、啊？被你给气的吧？赶紧啊！好，我马上过来。嗯、我都差点忘了，你也是这里的会员。 这地方的东西都不适合你，你还是回到适合你的地方去。很多事情不是靠合不合适来判断，而是我想不想做。所以呢？我想租下朋友的地皮。你今天真是屡次让我感到意外。 K 三二的价格和远峰还没有谈拢吧？或者他们本身的资金有限，需要一个中间商来代持。这个时间肯定不会很长，不如趁着这个时间差把腾越租给我，你还能挣点租金。腾越目前一年的租金应该不在江小姐你可调动的资金范围内。是，我现在手里是没钱，可是只要你把腾越租给我。 腾越就可以恢复生产了呀！一年，你给我一年的时间，我可以按照银行利率最高的金融产品，把租金连本带利的还给你。江湖，我脑门上是不是写着三个字啊？冤大头吗？你还算明白啊？我明白啊，谁做冤大头？你徐思绝对不可能是冤大头。 说这样的话，做这样的事，这不符合你我的人设。人设？你我什么人设？就像你骂我的那样，我可以卑鄙，但你不能随便。挺有自知之明。江啊，你现在做的这些事，不管是跟着我，还是做腾月 真的都不太适合你。你不相信我，徐思，我现在是很郑重的在跟你说这些事情，我承诺的一定会兑现。而且腾跃没有你想的那么不堪，腾跃在整个八十年代是国内运动鞋品牌的销售榜首。你也说了，那是上世纪八十年代。 我也极其郑重且真诚的建议，退掉 C Club 的会员卡。你可以拿到一笔非常可观的会员费，这个比较容易实现。你好好冷静的思考思考，不要再来找我了。你把时间花在腾越搬家上。OK。 我就在想，我什么时候请了一位这么金贵的车模？我在这等了你整整一天。江小姐，自从你放弃了高跟鞋，改穿运动鞋，高度没了，幽默感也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少跟这说风凉话。我是真没想到你还能找到这个地方来。行了，江小姐，天气挺凉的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啊、徐四。 我是真心想租厂房，你是真心在开国际玩笑。我已经工作一天了，太累了。没关系，这样明，明天早上我早一点去公司找你，我就要十五分钟就行，好吗？明天我要去外地开一天会。那那你什么时候有时间？这个会。 每个十天半个月回家。明天我继续去公司等你，等到你愿意和我谈生意为止。 你信不信有神？我就是神。 知道。敲门，敲门。徐思，你们法务合同拟完了吗？嗯，没有。哎，吴先生，你等一下，一会儿我跟徐思签约的时候，麻烦你帮我拍张照留念。哼。江湖，法务条款是很细致的工作，一时半会儿你不完的。 可你提的条件，我都已经完成了。 原来早有预谋，江湖，你可以啊，演技太好了，跟上次一样，完全看不出差别。当然没有差别、啊。这么说来，你上次跳楼也是假的了。一直以来都是你自以为是。 就是啊，女人一哭二闹三上吊，都是耍花枪。只要我卖出两万双鞋，你就会按我提的条件把厂房租给我，这是你的一言既出驷马难追。但是让你舅舅裴志远直接买了两万双鞋，对我来说是不是太不公平？明明我才是被骗的那个。 给你看个东西。我没骗你，我徐思今天说过的话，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只要只要你把厂里两万双鞋卖了，我就把厂房租给你。把这些签进合同里吗？我下去就让法务。 你好，合同行不行、啊？你先过来、嗯、啊，过来，过来，来来。来来来这谁拍的？心也太黑了，把我拍的这么狰狞。 是那些围观群众吧？你想的也太周全了。和徐老板谈生意，我怎么敢不把每件事情都想周全呢？嗯，我要是不同意，你就会把这些视频上传到网上。这样一来，我的名誉就会受损。 我的名誉一受损，宝兴的名誉也会跟着受损，还会影响到宝兴投资的其他项目。你制造了一场非常狗血的牵一发而动全身的危机，等着我入瓮来公关。江火，不对，江大小姐，你也太会不择手段了。我说过。 我别无选择，别无选择之下，我就只有一个手段。想发就发吧。嗯、你不在乎？ 一个视频够不够？我手机里面还有别的自拍，身材不错的可多了。哎，你不是加了我微信吗？回头我一起发给你，双管齐下更容易出圈。你让我觉得我的威胁就像个笑话。 你说对了一半。我确实非常讨厌被别人威胁，而且只要你妥协了一次，就会变成习惯。至于另一半呢，我承认，你是个聪明的人，但方法太蠢了。